内四路就是这个样，出不来，再摇，推进去，再起点，推进去，好，乱了。好，下一个。放倒，直接性慢点放倒，90。对。这样就行了。对。然后进你从这摁就行，都不上脸，都不上，你从那边再，你摁就行了，这都不用脸。